林老师、魏老师，还有在场的所有的前辈、师兄师姐们，大家好。我也在这里提前跟大家拜个早年，祝福在场的所有人，2025年心想事成，身体健康，平平安安，快快乐乐。我叫徐敏苑，那个字比较难念，因为其实那个苑字就是大家所知道的玉的那个平安扣的那个玉，就叫做苑哦。那今天呢，很开心能够有这个机会。这个天母站的罗副站长呢，罗站长呢，他打电话给我，希望我来分享一下哦。我说好的。那来到这边的时候，其实我有一点点会有点紧张哦。那我自己本身是从事医学，我相信在场也有很多人，可能也有在医护界的哦。会走上了这条路呢，其实我在听到林老师讲的，他在81年的时候就已经开始出来指导大家学习长生学，而我听了之后，我觉得对我而言，我知道长生学，我知道的太晚了，我没有办法利用长生学治疗我的父亲。也没有办法用长生学结合所有的人的力量来治疗我的妹妹，所以我就这样子，就算是在病榻中陪着他们，我都觉得无奈。从西医的领域，我走上了中医，是因为我的父亲，我哥哥的一句话：我们家都是西医，你能不能去学个中医？所以我就从临床走了出来。台湾的除了不是大学联考之外，都是要经过检特考，所以我也很认真的去念了中医。但是我在治疗的我父亲的这个疾病上面来讲，我可以用针灸，我可以去学习，认识中草药，我亲自去花莲的大山去采药，可以减缓他的疾病，但是没有办法根除。所以这点让我觉得，我认识长生学实在是太晚了。我父亲是82年过世，我的小妹妹是107年脑出血过世。当我知道的时候，我非常的遗憾。我赶回来的时候才知道，她在加护病房里面，医生是等着她自然死亡，因为医生告诉我，她的家属放弃。我说没有，我们没有放弃。她说因为她的老公放弃救她。让我们这些做哥哥姐姐的们非常非常的痛心。最后我们把他从医院里面转到了我哥哥的医院，他所工作的医院里面，在加护病房里面，我陪伴了他11天，最后还是看上我的妹妹走了。当我知道长生学在81年的时候开始就有出来的时候，其实我听了之后，我心里在哭泣，因为我的家人一个一个都走了。其实我在接触长生学之前，我觉得我这一辈子就算是念到了博士，我又有什么用？我能够帮助的人，我都尽量的帮助，但是我的家人救不回来。我在这医学的道路上，我有什么用？其实我很想走了。所以每一次在自己有疾病疼痛的时候，我放弃了治疗。后来有一天，我到了医院里面去，我到了一个老师家去帮我的一些朋友们卜卦。当我要离开的时候，那个老师突然说了一句话：“严先生还不需要你，他不要你去，你有什么问题的话，还是到医院里面去做一些检查。”我问了一下，严先生是谁呀？他告诉我，这阎罗王呀。在那时候，我突然觉得，这个老师真厉害，他怎么知道我已经从南到北去见一些我很久没有见的朋友，
其实我已经在做提前告别，我心里有这样的打算。我也回到了佛光山，因为我的亲人都放在那里。我跟师父讲，师父可不可以先预定一个坛位，骨灰坛位？他说哦，那这个人什么时候到？我跟师父说，师父是我。他说不可以，不可以，不可以，这个是给死亡的人才可以先来这边预定的。我说那我是没有希望能够先预定。他说不可以的。我那时候才觉得，哎呀，阎罗王真的还是不要我去，那我可能还有要做的事情。结果我就参加了，因为我是佛光人，所以我参加了佛光山的一个团体的活动。那师姐们当时看到我手上，大家看到了这个护具吧？因为如果有戴过手腕有受过伤的人，应该会知道，我手上戴的这个护具参加活动。后来坐在我旁边的一个师姐，她就摸了一下我的手，她告诉我说：“哎呀，你这个气脉不通。”我心想：“哇，师姐你好厉害哦！”因为她说她所学的是所谓的人电学。我说：“哎，我这种东西有兴趣。”她说：“可是他们已经没有在教了。”我说：“那如果你有知道，有对于这种宇宙能量医学，我有研究，如果有这样团体，请告诉我。”隔天我收到了一个讯息，好，我点开来看长生学，我就马上报名，因为其实我也不知道长生学是什么。那个师姐她也没有接触过，她也不知道。她说你去看看吧，我立刻报名，我就来了。刚开始来的时候不是要开穴吗？那有的有感觉，有的没感觉，我就说好。那老师教了课呢，我就来了，就坐着。因为我来的时候比较急，吃了个火锅，非常非常的急。我觉得我那时候我会怕会上课会来不及，结果我发现到我走着走着，我怎么突然要犯胃酸了？然后我就扶着那个人家的那个门口，我一直在大量的在胃酸，我觉得我太难受了。我心里在想，难道我跟这个长生学要来上课的没有这个机缘吗？后来停顿之后，我把嘴里面的那个酸水吐完之后，我就来了。开完穴就坐在那边的位置上，我就听到了魏老师讲，你可以把一只手放在吸气，一只手放在换补。我就这样子，20分钟之后，我觉得我突然间那个胃痉挛，它减缓了。谢谢。我当时觉得这也太神奇了吧！好，那我就继续再按照这样子继续做下去，因为我期盼我来到这边上这个课的时候，我能够听完魏老师所讲的每一个课程，因为我喜欢跟这个宇宙能量学有关系的东西，这也牵涉到了一些医学的一些理论，所以我也很有兴趣。结果那一堂课下来，我从此以后一直到现在，那个是141期的第一堂课，一直到现在到今天为止，我没有再胃痉挛过了。那在家里面，因为手要戴这个护具，因为到医院去检查的时候呢，他们要做个电疗，神经内科要电疗。要看你这个手的伤害到什么样的地步，因为我是长期要帮患者做一个体能的一个治疗，我所治疗的患者的身材都非常高大，像易潇这种170公分180公分的，都体格很魁梧的，所以我的手腕有腕关节隧道综合症，就整个受伤。我做过心血管的一个检查。然后这个地方，从这个地方拉掉那个钢丝线的时候，大拇指的小神经断裂掉，所以我很长的时间，我除了手麻之外，我没有办法写字。那在这种状况之下，为了要去做一个检查，好了，电疗一下去之后，我说：“哎呀，阿弥陀佛，我已经到西方极乐了，这个电疗太大了。”我就跟护理人员说。你已经把我送到西方极乐去了，
然后回神下来说，能不能把这个电流量开小一点？真的在那一刹那，我觉得我好像魂断了，知道吗？所以在这种状况之下，我就想，好，那既然我所学到长生学第一期，我没有办法去真正的去了解到我要治疗自己有多长的时间。那来到这边的时候呢，我碰到了郑秀珍师姐，是大安分会的，然后呢还有一个新庄站的这个陈素玉师姐，还有李婉珍师姐，他们3个人在帮我同时做治疗。那个时候我觉得，因为141期来的时候是5月份吧，是不是？这个气候很热，热到我觉得为什么？是不是我来的时候我走得太急，我全身大汗淋漓？结果师姐告诉我说，因为他们3个能量很强。我突然间觉得啊，长生学你们把手放在我身上，我确实感觉热。那我全身大汗淋漓，是因为你们3个人的能量在我的身上流走，所以有这种状况。可是我自己在回到家之后，我觉得我怎么没有这个热的一个感觉？好，我1次2次试了之后，真的都没有这种感觉。好了，142期我决定我再来。再来的时候呢，开穴的地方刚开始没有感觉的地方，通通都有放射状的感觉。我在家里面继续努力的调整我自己的手，最后我一直到最后，在5月16号的时候，我参加了。去年没有办法，2024年我参加了抄写心经的这个活动，我居然可以把心经写完了，而且我的大拇指可以握笔写字了。这个护具我从此我就拿掉了，谢谢大家。最后我还有手扳机指，我的右手的扳机指没有办法弯下去，那我也按照魏老师所教的方式，我握的手，静坐完之后我握着手，我花了4个月的时间，我的扳机指好了，我5个手指都没有问题了，所以我非常的开心。到2024年的8月份，我到了上海去，我的老师，我的这个辅导老师，研究所的辅导老师，他的女儿在我去的第2天，她发高烧，夜里发高烧，我们老师非常的焦急，因为他的小孩每一次一发高烧，一定要到医院里面去住院1个礼拜，他当时很紧张，我心里在想，我老师讲说，哎呀，机会来了，我没有办法在这边帮很多的人调，可是我可以跨海过去，我就跟老师讲。因为我不知道他能不能接受长生学理论，我只是告诉他利用宇宙大自然的能量。老师，我有学，我来帮忙调调看。好，孩子躺着睡觉，我就帮他调整，所以他的体温从39度5一直慢慢的降下来。我一直在他睡觉的时候，我就在他的膝七，好，膝五大椎穴的地方，在我们中医来讲，它是一个退大热的一个穴。然后老师又怕他温度太高会把脑子烧坏，我也会放在他的膝6的地方，我就这样子反复的再看看孩子的呼吸的状况。到了早上起来的时候，我们老师告诉我，孩子的体温在往下降了，那我就很有信心了。然后他会担心，如果说他没有吃药的话，会有什么状况？我说老师，你就该吃的药你吃，因为我们不能说我们100%的有效。好，我也不敢打这个包票。如果孩子的脑袋烧坏了，我会很愧疚的。然后我就继续帮他做治疗。在这个同时，我们老师在得了新冠肺炎之后的后遗症是他一直咳嗽，都会有痰，无法断根。好了，小孩弄好之后，小孩睡了，我也叫老师说你就躺在这边，我一直帮他做治疗，一直到凌晨5点钟，然后我才离开。早上起来的时候，他们都弄好了所有的一些该刷牙吃饭是我再继续帮他做治疗。我在他们家住了3天，孩子的烧没有再上来了。
孩子能吃、能喝、能跑、能跳。我的老师他还有鼻过敏，他是天生的就是鼻部的过敏。结果他说他半夜里面也没有再咳嗽了，他就觉得很神奇，他也愿意接受我再继续帮他做治疗。在那个时候，我就为自己下了一个决定，高级班我一定要去。所以后来我也很感谢，在这几天之内，我的老师最后在送我去机场之前，请我吃顿饭，之后要送到机场去。要离开之前，我的老师抱着我，他嚎啕大哭。他说：“我这一次去救了他的女儿，不用再住院，然后也救了他，因为他夜里面一直没有办法好好睡觉，一直在咳嗽。”我觉得我学了这个长生学，我们除了一些药物之外，长生学带给他们的利益非常的大，我就觉得我应该好好的学习。然后回来之后，开始在学习这个实习的过程当中，12月5号在台北调整站，我碰到了罗站长。他在中餐吃饭的时候呢，我们就提问了一些问题。他告诉我们，我们还需要注意什么样的地方调整的部位，帮自己调的时候还有什么部位要调整。我突然觉得，原来我所学的初中级班，如果没有经验的传承，这些老前辈的经验的分享，我还不知道里面还有很多的奥妙的地方。然后在12月5号、6号的时候，我想我盖12格，剩下最后一个，我就跑到了天母站去。然后大家都说天母站的站长他可能口试会很严格，我想我愿意接受挑战。我想我在长生学学的东西，我把书理论我先看清楚，这些东西对我不难，但是我愿意接受挑战，因为这个挑战就是促进我去进步。结果我非常感谢12月6号的时候，我真的是觉得罗站长告诉我的一些问题，提示我的一些的经验，真的是茅塞顿开。我非常的感谢林老师、魏老师，你们让大自然的宇宙的这个能量，你们创办了长生学，教导了我们，让我们用我们自己的双手去作为一个承载体，然后再用我们的双手输出去，跟帮人家调或是帮自己调，都是双赢的。所以我非常非常的感恩长生学，我学到东西了。我非常的谢谢这个天母站的罗站长还有陈副站长，他还会告诉我们，你们在学习开穴的时候，姿势应该怎么放才是最正确的。感恩，真的感恩，大家都是非常好。我虽然在自己来讲，我已经没有了个人的家庭，但是长生学是我的大家庭，我非常的感谢能够在这里跟大家结这个缘，谢谢你们，谢谢。再次感谢我们的徐